欢迎您走进第一线，听王小磊跟您讲真实的故事。从我们的节目当中呢，大家会时常看到有关打击毒品犯罪的一些节目内容。其实仔细分析一下，毒品犯罪的这个猖獗的直接原因呢，就是因为有很大的这个买方市场。因为有很多的人，他们可能出于好奇或者出于各种各样的原因，哎，沾染上了毒品，堕入毒海，从此成为了瘾君子。但是呢，他们没有想到啊，往往是贪图一时的这种舒坦，却留下了一生的悔恨。这个毒品吸食之后非常容易上瘾，上瘾以后戒断那就非常难了。目前呢，我们国家对于这个吸毒人员采取的是强制戒毒的模式，通过生理脱毒、心理康复和回归社会三个步骤来挽救吸毒人员。很多专家，包括有一些这个自己吸毒然后戒断毒瘾的这个吸毒人员，他们都会有这样的体会啊，就是生理上的这种毒瘾啊比较容易戒断，可是心瘾呢就非常的难戒除了。所以说啊，戒毒是一个漫长而艰难的过程。那么说起这个戒毒的往事，云南省开原市的张迎生有着切肤之痛。开原市位于云南省东南部，80年代末毒品逐渐渗透到了这里，一些人禁不住诱惑染上了毒瘾，毒品泛滥，逐渐成为社会公害。那个时候张迎生还有一份较为体面的工作，自从吸食了海洛因，他的生命轨迹开始逆转。我把家里面的家具全部卖，电器，后车送去劳教所3年回来，我家的人又把那些全部买齐，我又全部拿起来，反复2次，可以说是基本上是倾家荡产。因为吸毒，张迎生丢了工作，家人把他送到了开原市戒毒所进行强制戒毒，但是收效不大，毒品摧残了张迎生的身体，也摧毁了他的生活。身体不行，慢慢的就垮了。我上会出去是78，进来的时候只有55公斤。这些吸毒人员最缺的就是购买毒品所需的金钱，开源的社会治安开始为毒品所害。所以解决开源社会治安的问题，解决吸毒人员的问题，就成为了首当其冲的问题。2003年，赵云峰就任云南省开原市公安局局长，上任。